小时候你总是为我们遮风挡雨，指引方向。谢谢你在我每一次跌倒的时候都会扶我一把。现在我们长大了，你终于可以卸下肩膀上的重担，不用再担心我们了。那身为子女呢，最希望爸爸呢可以保重身体，然后幸福快乐。在这个来临的父亲节，我要跟我的爸爸说一声，爸爸 I love you， 爸爸我爱你。也祝天下所有的爸爸父亲节快乐。